我们伟大的毛主席曾经评价东汉开国皇帝刘秀是最有学问、最会打仗、最会用人的皇帝。刘秀的成名之战就是昆阳之战。刘秀以7000人打垮了王莽的42万新军，外加各种野兽，以1:60的悬殊比例创下了冷兵器战场上的奇迹。这场胜利的核心在于刘秀的智勇双全和千载难逢的猪对手新军主帅王毅。不夸张地说，猪对手占的比重要更大一些。本期我们详细讲解这场奠定了东汉200多年政权的关键一战。首先我们分析一下两军阵营的人数之差。新军42万大军的说法是汉书中记载定会者42万人。资治通鉴虽然也提了40万人的差，定会者43万人后百万，但重点却活后汉书中是一个口径，使莽军到城下者且10万。也就是说，这两部史书中的观点是到了昆阳城下的莽军有10万人左右。后汉书和资治通鉴都非东汉出品，观点也统一。我觉得42万这个应该就是个噱头，因为王莽根本来不及组建那么多的部队。更是第三月份拿下昆阳，王莽五月就派王毅出颍川了，两个月时间要调集42万的部队和物资，这根本不可能完成。按照一个战士配两个民夫的算法，王毅带出来的这个队伍应该是战斗人员在3-4万，总人数在10万左右。王毅率10万新军行至汉军的第一个城池昆阳，随即下令围城。这时候将军严由谏言，昆阳城小但坚固，而且城池周边地域狭窄，不利于大部队展开作战，而且无关大局轻重。汉军主力都在宛城苦战，而且宛城还在我们手中，应该直接扑向宛城和汉军会战，利用兵力和城防优势碾压汉军。一旦宛城解围，昆阳自然不攻自破，但被王毅拒绝了。昆阳城中此时有多少人啊？全部加在一起8-9千人，还不都是战斗人员。城内气氛十分凝重，昆阳城内最大领导王凤信心严重不足，看到城外扯地连天的兵士，他的第一想法已经不是该不该跑了，而是该怎么跑。就在这个时候，一个平时很少发表意见的人冒了出来，咱得跟他们干。说这话的人是平时最惜命的刘秀，我们的主力现在正在围攻宛城，迟迟不能攻下，更不可能现在分兵救我们。如果我们现在放弃，昆阳一旦失守，宛城的主力军也会被王莽的大军赶来吃掉，到时候会被各个击破。如果我们把他们拖在昆阳，等宛城拿下，咱们就能合兵来击溃他们。王凤等人一向看不起刘秀，因为这小子很少发表什么意见，也没啥战功，能够混上台面来完全是因为他哥哥刘颖的关系。但这个平时不表态的刘秀，在这个节骨眼却喊打喊杀。不过战场形势也确如刘秀所说，现在不是该讨论往哪逃的时候了，因为压根就跑不了了，人家大军已经撵上来了，你这点人根本就冲不出去。刘秀很快给出了自己的方案，王凤和王昶等人坚守昆阳，他自己出去搬救兵。当夜，刘秀带着宗挑、李毅等13人从昆阳南门突破了出去。之后很快王毅的10万大军就将昆阳城团团围住。但昆阳是个很小的城，而且周边地区多水多山，并不适合大部队铺开进行攻击，而且因为它北可达颍川伊洛，南可通南阳，在地理位置上又属于水系关键位置，所以城防一直非常坚固，这给昆阳的守军提供了短暂的帮助。合围完成后，王毅就下令攻城，绿林军王凤决定投降，但被王毅一口拒绝了。王毅是准备要屠城杀鸡儆猴，此时的刘秀已经到达了周边的定陵、郾城等地，带出来的这13个人全都是南阳豪族头领。就这样，刘秀从各地拢了7000多人，开始赶回昆阳前线。此时已经10多天过去了，昆阳已经快打得山穷水尽了。由于不让投降，再加上王毅老早就放出了屠城的风，所以整个昆阳的军民开始通力合作，拼死抵抗。新军副将严由再次给王毅提出了建议，说昆阳久攻不下，是因为他们困兽之斗，为师必缺，应该散开一座城门让他们逃跑，我们再跟上撵着打，必能一举歼敌。可爱的王毅再次拒绝，理由同上，这样赢得不够气派，能赢不赢非得浪，天与不取必受其咎。这大半月中局势开始出现逆转，第一个逆转就是整整坚守了半年的宛城，在弹尽粮绝人吃人的无援窘境下开城投降。5月28日宛城投降，守城汉江岑彭被刘秀他哥刘颖看中保了下来。第二个逆转，天象骤变，一天夜里突然有流星砸到新军军营里，骤有云如坏山，
当隐而隐。这也就是所谓大魔导师刘秀召唤陨石的评书出处。第三个逆转，刘颖拿下宛城后的第三天，刘秀率领7000人马赶到昆阳战场。刘秀亲率1000步骑为前锋，离王毅的围城大军4-5里时开始对峙。王毅派出数千部队接阵，但被刘秀率先锋军冲垮，这下极大的鼓舞了汉军士气。紧接着刘秀又在昆阳城下开始大撒宛下兵道的虚假传情报。刘秀领3000敢死队绕到了城西水上，以居高临下之势再冲王毅指挥部。王毅根本没被他唬住。王毅不仅没有被刘秀唬住，反而看穿了刘秀的想法。他为了防止各营出现混乱，下令各营严格管束自己的部队，没有他的命令不准擅自出兵。也正是这个命令成了本场战役最关键的一个败笔。王毅没有调兵遣将按批次阻击消耗刘秀，而是直接派出10000人跟刘秀单挑来了。结果两军刚一接阵，新军的阵型就被刘秀冲破，刘秀的敢死队直奔王毅司令部去了。世界战争史上最为奇葩的一件事随之出现了，10万新军由于王毅的先前按兵不动的命令，谁也没有出来支援。史上数量最庞大的10万主场拉拉队在场下眼睁睁地看着3000汉军将10000新军追得屁滚尿流。刘秀率军冲至王毅的指挥所，斩杀了新军第二主帅王寻，王毅乘乱逃跑了，新军部队开始四散奔逃。这个时候昆阳守军也跟着杀了出来。与此同时，老天爷也加入了昆阳战场，风云突变，狂风骤起，雷声阵阵，大雨滂沱入住，至川水漫新军营。在天老爷的帮助下，王毅的10万大军开始全面陷入崩溃。10万新军死伤惨重，至川被尸体断流，走者像藤箭，浮尸100余里。王毅、严攸等人仅带少量人马逃离昆阳。战后，汉军缴获了新军的全部军用物资，各种军需堆积如山，应有尽有。刘秀的名字从此开始响彻中原大地。昆阳一败，彻底敲响了王莽政权的丧钟，新朝政权在全国开始土崩瓦解。朝廷内部开始出现叛乱，王莽最好的合作伙伴刘歆就是在这个时候也密谋造反。在西北、四川、汉水下游、长江下游沿线和整个关东爆发了各种各样的起义与割据，整个中华大地彻底变成了散沙状态。整个昆阳之战最应该感谢的人就是新军主帅王毅，哪怕在整个战役中做对了一个决策，最后的结果不可能是这个样子。再加上刘秀坚持抵抗，关键时刻对时局的准确分析，稳住了昆阳守军，还有那身先士卒的连续3次的率军冲击。昆阳大战之后，刘秀渐渐被神化，王莽政权瞬间垮台，王莽最终并没有死在汉军手中。关中几个县的大姓豪族各自率家族武装开始攻打长安，王莽很快被团灭，随后他的首级被送给了更始帝，天下正式易主。刘玄虽已拿下长安洛阳，但整个天下却仍然是分崩离析着，尤其河北地区不仅豪族各占堂口，还有刘明军喧嚣其中，数十股势力犬牙交错。更始帝刘玄担心刘颖对自己的威胁越来越大，于是借机杀了刘秀的哥哥刘颖。刘秀为了保存实力不得不隐忍，之后在一系列暗流涌动中，刘秀最终化险为夷，前往河北开辟第二战场。这个我们下回再说。